哎呦我的妈，好大的风啊！这是干啥呀？这是啊！这风啊，大嘎大！琳琳呢？啊？你俩谁捡？来，妈给你买份。闹江了，这边闹江就是说要开江了，风就大。慢点，慢点。没错。看我妈捡一会儿吧。儿子，你咋不搁这儿？儿子，你那个些个那啥呢？酸袋的呢？没有酸袋的，就这个。那块碎的我要得了。爸呀，你挪车去吧。看你这干整整个。没事，结实。谁收钱呢？金正，小金。小金呢？行，一个是吧？那块我等会儿露出来啊。就这块吧，就这块就行了。来，叔叔。我右边。妈，都刮跑了哪个了，先生？稍等一会儿，他们先来的啊，等个2分钟。好，我来这边。好嘞，好嘞。这大风，做买卖都遭罪呀。我两块。行，知道了。2块。到这边了哈。对。我完事儿了。大爷，稍等一会儿，他们先来的啊。有。来，我给你看看没装正呢，等会儿来。好，来哪个了，先生？5块钱。扫过来了吧也？来了，我妈一来呀，又说妈妈捡的好，人还长得漂亮，小金不行。这怎么踩一个捧一个呢？没有这种办事的啊，各位。要边儿。马放哪了？别露码啊，别露码。有。好，给我。对，你拿着吧。谢谢，我把这捡完啊。谁要这个了？好，来，搁这儿得了。这人都在这边呢。好，这块儿大。好嘞，要哪个？妈呀，只能说你来这阵儿风小了，几乎可以说没风了。我妈一来云台不散了。你说吧，你说吧。完了，不经说呀！哎呦妈呀！我这嘴是咋的了？不是啊？不让说啊，不让说。别说。这风啊！不是我的，不是我的。他家风跟那早晨。收了这块是吗？啊。收没收？哎，收钱了是吧？没收钱了，这谁？收了。哎呀妈，收没收不知道啊，又拿这话磕着人来了。别这样，小钱。我这块都给你了，都给你，你拿这一堆给他找去就行。你在那片去找去。说哪去了？来七。妈，今儿个这大风啊，咋的了这是啊？好像得有7、8级的大风啊！今儿个我目测啊，少说得有7级风了。